创业有点硬，我今天先去找凯叔试。每天在 prank 东西，但是你是嫌我三楼太孤单吗？我自己天天独处一次。嗯，他是嫌你创的硬，有点硬，我嫌你创的硬创对脊椎很好。哎，就是你跟你谁的有？是吧？乱创太硬了，创超硬。你铺好床了吗？还跟他一蹲？我铺好了，我回来想给他们。我给你睡觉。好的。哎，我你是忘了讲是我的裤配哪一样好看？还是我的床最得劲？我看见你这样都更合适。你哪了啊？你床是真软呢。上面去。直播的我给爹铺好点，你应该给你的床上多铺几个铺地，你的铺地就一个薄铺地，铺地大我也没有，被子都可以啊。俺家穷，这不铺了一床被子。恁家那三层楼谁说穷了？那三层楼你看，娶俩媳妇儿一层楼。恁家不能两铺地都没上边去。怎么开路？咋了？你上我这屋闹了？在这屋暖和，我想从店里拿两套新衣服，你帮我看看，要咋了好看？我想配这俩西装穿的。俩西装？哦，咱们这不是你从店里拿的两件啊？哦，你不是就这有西装吗？底下是这种小西装，就是哦，那个薄的是吧？对，我感觉这个米色裤配着黑的好。你从店里拿多少件了？这是？乖乖。小裤，我再考虑这两条裤，哪裤好看？好看。妈呀，果然是开服装店的。这样是真好看，我喜欢这个裤，尤其配这个上衣。你有里头不应该配个黑色了吧？这个只是大腰，我这个可以单穿。如果就是天冷了，稍微往上搭的话，能不能往上搭？我看看。毕竟去年那个一样，再找个搭的，还可以。你先别想着我，夏天嚷嚷去。小臭嘞。还可以，夏天还可以，这样还可以。你穿多少号了 ？M， 你咋不打 S 呀？我觉得宽松点，胖点好看。我去让我进。可你上衣还挺好看的。感觉挺飘逸的。是吧？好看，我再深拿一身。到时候里面你穿这个外套，给配个吊带。啊，我意思也是，黑色吊带。这个西装当时一套，超级喜欢。现在开始走女强人风啊，都穿西装了。这天大了，我不得想录配套。这个西装好看，我觉得。嗯，那个是当时便宜，那也可以。哎呦，这里好有钱了，家里的钥匙找着了。哎，乖。还有从人家拿了棉花。这个好看，这个好看。嗯，回去让老。这也是好看。这也是那好看，我刚让老秦觉得这个好板正啊。嗯。这也是好看点。是的，我感觉。那是更随意点。这身有点质感。对。主要可能是因为外套的事儿。就是因为外套是单穿也好看，我很喜欢单穿的感觉。因为你瘦呗，腰细。不是，把我腿拉高了，我腿可短嘛。你腿不短了。嗯，这就感觉，咦，可长现在，是不是？嗯，是。你看2.7米。